这连钓鱼桥打完那个口子，我才不去哦，不去算了，个人去。哦哟，自个可以去刚刚就下去。哟，你都这样子，老子钓了不少大鱼噻。你少对他说服的话，你要能钓上我跟你去。为啥我出去就下去，你出去人家浪一回来？昨天玩游戏时候看到上面天气预报说今天天气，我就提前晓得噻。哪有些浪神下回看天气预报？帅图指标啊，这里天气预现是天气是同步的，还有第二天天气预报得根据天气制定策略的。真的假的？我昨天就趁着下雨，荆州军队行军速度慢的时候，我派北蛙大军拿下荆州的赤壁关口。你还跟我暗度陈仓了？他真香，哎呀。真的小气。